我叫黑竹，来找我的人通常不是撞鬼，真正会找上门的大多是另一种东西，那些说不出口的话，那些来不及做完的事，还有那些人走了却没跟着离开的遗憾。那天我被敲门声吵醒，准确来说不是敲门，是踹门。黑竹，开门。我躺在沙发上，连眼睛都没睁开，就知道是小爱。这世界上只有他会把我家门当仇人踢。我慢吞吞起身，把门打开，小爱穿着宽大帽 T， 头发乱成一团，手里还拎着便利商店咖啡，一脸想揍人的表情。你手机是装饰品吗？打10通都不接，睡了？你这么早睡，鬼都比你健康。他推开我，直接走进屋里，熟门熟路地把咖啡放桌上。我看了眼时钟，这时间来，不像单纯想骂我。小爱翻了个白眼，往门外一指，楼下有个女生，哭到快断气。然后她说，她过世的妈妈每天半夜打电话给她。我沉默了2秒，你先让她上来。3分钟后，一个女孩坐在我家客厅，双手紧抓着手机，像怕一松手就会碎掉。她叫林雨晴，26岁，眼睛肿得很明显，应该哭了很久。我没问太多，只看向她手上的手机，荧幕黑着，但四周缠住一层很淡的灰气。说吧。我坐回沙发，雨晴吸了吸鼻子。我妈半个月前过世了。小爱递了面纸过去，顺手坐到我旁边，节哀。她说完又补一句，但先说重点。电话怎么回事？雨晴点点头，声音发抖。从她过世第3天开始，每天晚上12点47分，我手机都会响一次，来电显示是妈。小爱愣了一下，转头看我，我没反应，她立刻懂了，代表这是不单纯。接了吗？我问。雨晴脸色更白。没有，一次都没有。她摇头。我不敢。小爱皱眉，你怕什么？雨晴眼泪瞬间掉下来。我怕接起来，什么声音都没有。房间安静了几秒，我看着她手里那只手机。很多人怕鬼，但更多人怕的是真的失去了。你最后一次跟妈妈说话是什么时候？她低下头，手指越抓越紧。她走的前1天，那天她一直打电话给我，我在公司加班，很烦。她嘴唇颤了一下，我接起来就说，你到底要干嘛？我很忙，可不可以不要一直打？小爱慢慢收起原本的表情，雨晴声音越来越小。我妈停了一下，只问我一句，你有没有吃饭？她终于哭出声。我没说话，因为这种后悔，任何安慰都太轻。墙上的时钟走到12点46分，我站起身，把手机放桌上。雨晴愣住，现在，她快到了。小爱抱着手臂看我，你每次讲话都像预告片。我没理她。12点47分，手机震动起来，来电显示，妈。雨晴全身僵住，眼泪直接掉下来。小爱也明显紧张了，但还是嘴硬，先说好，等等有鬼跑出来我先下楼。我看着客厅角落，一个女人站在那里，很普通的居家衣服，头发有点乱，神情疲惫，手里拿着另一只旧手机。她没有可怕的地方，只是一直望着自己的女儿，像等了很久。她来了。我说。雨晴哭着摇头，我不敢接，我真的不敢。我走到她面前，声音放低，你不是怕她，你是怕自己。最后一句话停在那里。雨晴愣住，眼泪止不住地流。我把手机推到她面前，这次别让她等了。她颤抖着按下接听，通话接通，没有声音，只有细微的电流声。雨晴拿着手机，嘴巴张着，却说不出半句话。小爱难得安静，只是默默把面纸盒推近一点。我看着那个女人，她眼神很温柔，像以前每次打电话时一样，只是在等孩子先开口，想到什么就说什么。我低声提醒，雨晴终于崩溃，妈，只一个字，她就哭到发抖。对不起，那天我不是故意凶你，我只是太累。
我只是心情很差，我不是讨厌你，真的不是。他蹲了下来，紧抓着手机。你每次问我吃饭没，我都嫌烦，可是现在没有人问了。小爱默默把脸别开，雨晴哭着说，我有吃饭，我有穿外套，我下班有注意安全，我有好好照顾自己。这些话像他憋了半个月的呼吸，终于一次吐出来。妈，你可不可以再念我一次？房间静的只剩哭声，然后电话那头传来一道很轻很轻的声音，像风擦过耳边，要吃饭。雨晴整个人僵住。妈，通话断了。我抬头看向角落，那个女人已经不在了，只剩窗外路灯把客厅照得很安静。雨晴抱着手机哭了很久，小爱陪她坐着，一句话也没多说。等她情绪稳下来离开后，小爱才踢了踢我脚边的空罐。你早就知道她只是想听一句话。那你怎么每次都装神秘？职业习惯。屁。她瞪我一眼，又小声补一句，还好你有接这案子。我看着门口，淡淡开口，不是我接。是他终于肯接电话了。小爱愣了一下，没再追我，他只是把带来的咖啡推到我面前。冷了，但还能喝。他说完就走了。门关上后，房间又剩我一个人。我拿起那杯冷掉的咖啡，喝了一口，很苦也很刚好。有些人离开了，还是放不下你；有些话说出口了，人才走得了。而我只是刚好看得见那些还留在人间的思念。我是黑竹，如果你也有一句来不及说的话，也许我们还会再见。